老板到时候冻感冒了，医药费自己出，我们可不出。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沈哥。马上我们去装空调啊！顾客的要求是夏天必须穿棉袄，冬天在里边必须要穿大裤头，就要这种效果。然后顾客说不差钱，你看着给我整。然后好家伙，10来个平方，我们卖了他3匹的空调。等会儿去看看啊，让他进这个夏天，那指定是美丽动人。那1.5的下流碗，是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就这么大点个地方，装3匹的。哎呦我的妈！1.5直接换3匹，这面包车直接换宝马呀这。格力1级的吧？他是你给看了。就这个被骗了是吧？管这都还东条业了，找董明珠啊，找董明珠，你这啥时候造个这1级能效的，我们都没见过。你们都立马一眼看就知道了。被骗了，被骗了，现在格力、美的都不敢买了，这家伙这非要买美博。这下冬天指定得让你这个穿裤头，夏天指定得让你穿棉袄，你放心啊。3匹1级能效，外机净重32公斤，内机净重15.5公斤。我们这哥们儿啊，前一段时间买了格力啊，心情非常的优雅，然后拍了个照片给我们孟师傅一看，这家伙假的，想找董明珠的事儿，他是找不到，这玩意儿不是，他这贴的，造假的。你看现在这空调造假多厉害，这还明明是个2匹的机器，那它这上面还标注个格力3匹的。新国标1级能效，怪这个内机多长，能效比4.25，1级能效，广东美博。老板到时候冻感冒了，医药费自己出，我们可不出。2台管子一共12米，要放到楼顶上去换气，水平打准一点啊！你这顾客这么信任你，到时候整得差了就不好意思了啊！你们有没有见过这么豪迈的顾客？反正我是没见过，我还第一回见。嘿嘿，这回正儿八经在里边，冬天要穿短裤，夏天要穿棉袄了。我估计就这么大点个10来个平方，我估计你们都没装过，我都不敢想象那个效果到底出来是啥样。孟师傅，你说等会儿真的要穿羽绒服吗？差不多。真的假的？他自己能搞定。能搞定。哎，这个2匹或者是2匹以上的空调，它是不带插座的，所以说我们用了这个漏电保护器。当然，这顾客这么敞亮，我们也不可能收他费啊，送他一个，轻松拿捏啊。等会儿再换个漏吧。这管子走的厉害啊，嘿嘿，从窗户走，没办法。这空调啊，再怎么拉，这个抽真空该抽还要抽。哎，这个管子等会儿要整一下，多少是有点丑的。任何时候，不管是天黑也好，不天黑也好，该抽真空必须要抽，不能图省事儿。这个东西很危险的，不抽真空效果会很差。开机，4个机，把温度打到最低。就这个房间不出1个小时，你不穿棉袄，你找我，就这么夸张。房间太小了啊，就正常的一个房间。找个电工换一下，这个功率低了，所以它开一会儿它会跳。会不会再跳的？跳两再保护。哎，我懂了，到时候换一个，它这个空开太小了。空调开得好好的，但是2台空调突然跳闸了，它这个总开关啊这边这个功率是小了点，2个并用1台的话确实小，因为之前用的是1.5匹，现在用的是3匹，不太行了，这赶紧要处理一下。这开一会儿就得跳啊。这2个3匹的，一个23呢。它2个控制1个的。哎呀，还是这个3匹的舒服。空调装好回来了啊。顾客的那个漏电保护器啊，它确实有点小了，然后我们给它改了一下，然后明天他找电工处理一下。效果呢你就别说了啊，那进去呢，那指定得加衣服，棉袄算不上吧，那指定得加，要不然你这家伙进去容易冻感冒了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